thank you 什么时候来的？你节目开始的时候。说备好了吗？啊、怎么样？咱们不评价一下我的表演？为什么这么久不跳啊？跳的挺好。是吗？太久没有好好练习了。 之前教小朋友也是简单的示范，完整跳一首曲子还是有一点紧张，不会看起来很业余吧？谦虚要适度，这还业余啊？那一会儿还要进去再看节目吗？我想看的已经看完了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换个衣服。 挺好。这样之前没有跟你说舞蹈表演。为什么不说？因为这个是我送给你的新年礼物。还好，我收到了。什么时候搬家、啊？房子装修好了吗？看你啊，看你什么时候有时间。 三月前的话，年后吧，那段时间我比较空。好、啊。那，搬家公司的话，是不是要先买纸箱？你就收拾好自己东西就行了，其他不用操心。 怎么不开灯啊？好像把你藏起来了。有双江，我发现和你在一起以后，我好像变了。 变得狭隘又自私。刚才你在舞台上的时候，就好像会发光一样，但我却一丝一毫都不舍得让别人看见。我只想让你在我的世界里发光，但我又不能这么做。你就应该。 应该让他们看见你，我们完成任务。 收着。上嗯。该还债。不忙，忙什么？有什么？啊 哦哦嗯哦嗯呵呵嗯嗯嗯嗯关键时刻到了啊！来，谢谢妈妈，不客气，来，谢谢。来，我也有吗？当然了，以后啊，你就是我们家人了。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<来>谢谢阿姨，不客气，客气快快吃，来。 对，那你少喝一点，少喝一点。好，那咱、哦、多吃点菜，这点、个、香。好、啊。终于，我有了一家人的感觉。能和他们成为一家人，那种被满满的爱、热烈的拥抱着，真好。 二少将、啊，我给你个承诺：跟我在一起以后，你所有的愿望都会实现。哈 你，那个知道，知知道我想说什么吗？你、嗯，嫁给我吗？